大家好，我是楠梓校区航运管理系杨清桥老师。那本年度我国船舶运送业与船务代理业导入海洋教育深耕活动的计划，那主要由我来这边协助主持。那透过系上的所有老师以及研究生来共同推动与执行。那我们知道航运产业对我国一个进出口贸易扮演一个重要角色，那对我国整体一个经济的发展更非常的一个显著。因此，对行业这样具有动态性与国际性的一个产业而言，在我国这样一个海洋教育里面我想应该对航运产业有更深入的一个了解。那去年度也谢谢海科处这边整个一个计划上一个支持。那系上透过一连串的一些不管是专题演讲专家讲座，那甚至一些实地的一个参访我想对系上的同学也好，或者说对所有的这些学生对我国海洋教育里面有关船舶代理或者说船舶运送这一块我想有一个初步的一个认识面对国际上这样一个情势的一个变化，那除了基本的这一些管理知识我们该了解之外，对于整个业者如何因应这样一个态势我想对于海洋教育来讲，势必有需要再做一个更深入的一个琢磨。那因此，本年度的计划主要根据于去年就是说延续去年这样一个计划，那也因应整个国际潮流一个脉动，那系上再结合场官学的一个协助，那同时也集合本校航运技术系的一个帮忙我们共同举办了一个海空运的一个学术论文研讨会。那这个研讨会主要广邀我们国内有关航运管理相关科系的一个老师跟学生。那大家分别就海运、空运、物流等等这样一个专业领域，那分别就一般管理课题航运政策也好，法规也好，那甚至一些保险风险的议题那当然包括时下我想我们知道了 COVID-19 的一个疫情，那也有一些环保法规，那数位化、自动化等等这一些议题我想大家集结在一起做一个深入的一个讨论交流跟分享。好，那此次的一个研讨会议我想我们最终也收集了51篇的一个文章。那这一些文章其实都主要由所有大专院校一些航管相关科系的学生进行一个发表与分享交流。那我想透过这样一个会议透过这样一个学术交流，让所有不管是大专生或研究生对整个航运产业有更深入的一个了解，那也对整体一个国际脉动有掌握到基本的一个趋势。那我想对于后疫情时代不管是船舶运送业或船务代理业甚至整个航运产业来讲应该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那也期许这样一个海洋教育活动我想对整个学生对整个航运产业的一个认知有更深入的一个了解。那也期盼后续我们不管是场官学界或是说学校这边也持续能够对海洋教育有关船舶运送与船务代理这样一个教育活动的一个支持与协助。那我们也期盼培育更多的海洋或者说航管专业人才投入这一个产业。那最后当然也欢迎你对航管这样一个领域有兴趣的也欢迎加入我们航管系